阿松频道的朋友们，大家好，好久不见。本集是久违的3C 开箱，算是一种新的尝试啊。我想换一种叙事方式，这次呢并不会露脸来开箱，而是以影片搭配旁白的方式来做介绍。如果有什么部分需要改进，欢迎在看完影片后在下方留言哦。今天要开箱的3C 商品就是 OPPO Watch Free。OPPO Watch Free 是上个月刚推出的智慧型手环，市面上的智慧型手环无外乎都是主打运动功能居多啊。但这款手环除了基本的血氧、心率侦测及运动模式之外呢，其实主打的是全方位的睡眠监测，号称呢超能睡手环。首先来看一下这个外包装，包装盒采这种白底的简约设计啊，没有华丽的装饰，显得相当的朴素啊。正面的手环图片，你注意看，完全是符合真实手环的比例啊，这点感觉有点跟苹果看齐的意味了。其实这支和台湾官方发售的版本是不太一样的哦，而是透过第三方买的 NFC 版啊，就是所谓的路版，支援交通卡和 NFC 拷贝的功能，而且还内建了小步语音助理。功能方面，我们等一下会再细讲啊。盒装内容也相当的简约朴素啊，有一只手表、一条充电线，这个不要看系列的保护说明书。首次启动的时候要先充电才会自动开机哦。表身是采这种长方形的设计啊，阅读性还蛮不错的。机身并非是采这种传统的直线型设计，而是侧边看起来会有一点这种弧度的感觉啊。我买的这一款是流沙金配色，看起来还蛮有气质的，感觉上是比较秀气一点的表款。表带的材质是亲肤细胶，摸起来的触感很柔软。那金色的表身搭配这种奶茶色的表带啊，整体看起来是还蛮和谐的啊。这款可能会搭配莫兰迪色系的表带，感觉会比较合得来。仔细看一下表带上面还有这种细小的纹理来增加摩擦力，背面的凹槽设计啊，有助于增加整体的透气率，提升佩戴舒适度。而消光黑的背面呢，设置着传感器，还有磁吸充电口。表带的拆卸也是相当的简单啊，只要抠一下后面这一个金属的银色挂钩，就可以把整个表带给拆下来啊。我这款可能和官方版本的不同啊，就是这个语音助理的收音孔了。至于这个小孔究竟会不会对防水功能有什么样的影响，我们后面也会有实际的泼水测试。以上就是外观的介绍，不免俗来念一下规格。萤幕采用 1.64 寸的 AMOLED 萤幕，解析度是326 ppi， 看起来就像手机萤幕一般细致啊，不用仔细看的话都不会看到像素点。表面采用 2.5 度的曲面抗刮玻璃，33克超轻量设计，防水系数的部分有达到5 ATM 防水，5 ATM 就是只可以承受相当于深度50公尺的压力，适用于泼水、下雨、淋浴、游泳、潜水、浮潜之类的场合。我的版本侧边有一个洞，至于会不会影响到防水的功能，这个我们后面会再实际测试看看。230毫安时的大电量与快充功能，14天超长续航。OPPO 产品都蛮注重快充的，这部分是可以期待一下啊。至于官方号称的长续航，这部分会实测看看。接着是连续血氧监测和这次主打的 All Sleep 全方位睡眠监测和正风险评估啊。其实阿松算是一个睡觉超会打呼的人，就是那种打呼魔人，这对我来说是一个蛮实用的功能。然后是基本的上百种运动模式啊，我是不太运动，所以没什么差。还有这种就是 OPPO 系统上的 AI 智慧穿搭表盘 2.0， 还有这个光绘表盘啊。我的版本是路版的关系，所以配有这个 NFC 和小步语音助理。接着呢，就进入运动功能的介绍环节咯。OPPO Watch Free 有多达上百种的运动模式，以上就列出几种常见的给大家参考啊。运动模式实在是太丰富了，甚至还有这种遛狗模式。阿松其实是一个不太运动的人，这边就稍微示范一下我常用的健走模式好了。进入运动模式后，就可以设定目标，按下开始之后呢，就会进入这个运动的状态。向左滑可以随时暂停或是结束运动，向右滑呢可以显示健走和步数，再向右滑一格呢，就会进入到这个音乐的播放界面，可以透过手环来控制你音乐的播放。这个运动界面啊，其实操作都相当的简单啊。由于 OPPO Watch Free 它是没有实体按键可以操作的，所以这种设定呢，基本上都是靠左右滑动来完成啊。这个手环其实蛮智能的哦。运动的时候呢，不仅达到一定里程和目标都会有提示啊，
只要停下脚步呢，系统就会判断你是在休息，会自动停止计步啊，直到你再次活动的时候呢，又会开始运作，算是相当方便啊。运动结束后呢，就会总结汇报你的热身、耐力等资讯。那如果你想要有一个比较详细的数据呢，就可以参考这个 Watch Free 的 App， 它就可以看到呢你的即时心率和血氧浓度之类的详细数据哦。很可惜哦 ，OPPO Watch Free 本身是没有内建 GPS 功能的。那要记录你的运动路径呢，就必须靠手机的 GPS 定位来辅助。也就是说，运动的时候要带着手机啊，那这点是比较不方便的啊。说到手机呢，题外话，如果你也是一个蛮健忘的人，像阿宋一样，手机拿到哪里就丢到哪里的话呢 ，OPPO Watch Free 的手机寻找功能呢，就可以帮你找到，还算是蛮方便的。呵呵。终于要进入睡眠模式的介绍了。部分功能呢是有和手机进行联动的啦。你开启睡眠模式之后呢，你的手机就会变成黑白的画面，切换成这种勿扰模式啊。手环也会同步显示成睡眠状态啊，有效降低你睡觉的时候呢想要滑手机的这种欲望啊。睡眠监测主要还是以 App 来实现啊，像这个软体会记录你深睡、浅睡、快速动眼期等资讯啊。我深睡的时间呢是比较短，那浅睡的时间是偏长，也就是说，我是比较偏向浅眠那一类的人。的确，我也是容易浅眠，然后容易醒过来的，算是睡眠状况比较不好的那一类。像这个打鼾侦测的部分呢，要在睡前先戴上手环啊，然后开启即时血氧侦测，并搭配手机做鼾声监测，手机就会录下你在睡觉期间呢打呼的频率啊，还有一些分贝数，配合你的这个平均血氧和鼾声次数还有分贝啊，来分析说你是不是有这种风险。像我的数值看起来都是红彤彤的，然后都偏高的话呢，可能我就比较容易打呼吧。的确，我睡觉的时候真的是打呼的频率会蛮常会有的，分贝都蛮大声的。那如果有长期做这种睡眠记录的话呢，我是觉得可以看着这些数据来调整一下你的睡眠习惯啊。像我已经记录了将近1个月，其实你看了这个数据可以调整一下你睡前的一些作息，可以让你好入睡的话呢，我相信是对于睡眠状况会有一定程度的改善。电量测试的标准是以心率和睡眠血氧即时监测的模式下，萤幕亮度则设定为自动。从充满电的 100% 后连续使用1周，在每天的凌晨记录还剩多少电量。可以看到刚开始的前2天啊，可能是因为刚充满电拔完的关系，耗电量相对较少。第3、4天有在运动，所以造成的耗电量是较快的。那最后1天呢，大多是在户外活动啊。我记得当天是出大太阳，那萤幕亮度设为自动关系，所以是全亮的状态。那一天的话，它的消耗速度就会比较快。大致上这样使用下来啊，如果你平常是不太运动的人，那没有开较耗电的模式，这个情况之下呢，要达成官方说的14天续航，应该是没有太大的问题才对哦。防水其实是我最担心的部分，因为路板的侧面有一个收音的开孔，想说会不会成为防水的破口。当时啊，我是装满了2瓶满满的600毫升的保特瓶，直接给它灌下去。说实在话，是有一点怕怕的，毕竟是自己花钱买的东西。不过呢，2瓶浇下去之后，还是能够正常使用啊。看来一般的使用情境，像是洗手或是沐浴之类的呢，你就不用太担心了，都没有关系的。表盘部分，官方 App 上提供多达100种以上的表盘样式，设计上都蛮有特色的啦，一定会有你喜欢的表盘。不过我买的可能是因为路版的关系，必须要透过这个 VPN 翻墙软体才能够顺利下载到表盘啊，这部分就是比较麻烦一点，不过也不影响使用了。官方表盘的其中一个卖点呢，就是这个光绘表盘，感觉画起来呢都蛮丑的，而且图案都没有什么特色，个人是不太推荐啊。不过可能是因为我图画的没有那么漂亮的关系，所以生成的都没有很好看。比较有亮点的呢，就是这个 AI 智慧穿搭表盘，可以依照你当天的穿搭来拍摄。拍摄后呢，它会取样你的配色 ，AI 呢就会自动生成这个表盘的样式。那每次生成的这个表盘呢，都还蛮随机的，有时候会给你一个意想不到的惊喜，算是某种程度呢增加了这个手环的可玩性。
阿松算是一个不喜欢带东西在身上的人，所以我几乎呢都没有带什么手表的习惯，而且平常也都不太运动。那为什么会想要买这一只手环呢？一开始只是想要解决在骑车的时候要掏出手机看时间的这种不方便，但买了之后呢，却越戴越上手了。说了以上我体验的优点呢，那也要分享让人想要吐槽的地方，像是这个小布语音助理只能处理一些简单的自式化指令像是语音的天气闹钟设定之类的，再顶多呢就是请他讲一个罐头笑话，重点是还不好笑，基本上呢就是没有什么卵用还有就是这个 NFC 的功能，由于我是入版的关系，所以呢也只有支援大陆的这种公交卡，这个部分呢在台湾基本上就是废了这个功能呢本身就是没有太大的期待，也还好。但是呢血氧侦测的部分就是你要侦测的时候呢，必须把手环戴在离手腕有一段距离，而且还要戴紧，静置30秒不动这个就有一点反人类的设计了，使用上是我觉得不太方便啦。至于该推荐什么人 Apple Watch Free 呢？可能就是和阿松一样的智慧型手环尝鲜者吧。对于运动不是太在乎，不想整天充电，想监测睡眠品质，又需要一款戴得漂亮的手环 ，Apple Watch Free 也许可以满足你的需要。智慧型装置百百种，其实最重要的还是要戴得住才有效不然再多功能也是白搭了。以上就是本集全部的内容了。如果喜欢阿松的影片，欢迎订阅频道我们下一集再见，拜拜。